好，同学们好，现在呢，我们继续来讲全球话语文化的第三个问题。我们刚才呢已经讲了那个对古代的两个伟人的追溯啊，一个是孔子，一个是苏格拉底，他们都在对他们的那个世界的次序进行了一种深思。那么到了现代化的时候啊，到了那个全球化的文化里面呢，我们也必须讲两个现代人。他们对于现代社会的一种思考，一个是比较早的人叫康德，另一个人呢是比较上个世纪的人，叫做汤因比。那么，所以我们这第三个问题要讲的呢，就是关于人类的思考，一个呢就叫做康德与汤因比的比较。首先呢，让我们来讲讲康德的一些理念。康德，我们大家都知道，他是个伟大的哲学家，他的一生就在一个小城里面，但是他的思想是非常那个伟大的。最重要的一点，他是思考过人类活着的目的的一个人，他对历史学有影响。那么康德呢，我们要讲的第一个问题呢，就是说他的历史哲学是什么呢？他说历史是伦理学不可缺少的一个组成部分，这是康德关于人类历史的一个看法。为什么说历史学就是伦理学的一个部分呢？它是有理由的。康德的理由之一呢，叫做反对本能欲望说，和以前的苏格拉底一样，认为人不等同于其他的动物，人是有理性的，动物才是本能的。动物一切活着都是追求物质，所以动物那种追求叫做本能欲望。那么既然是人，人追求的当然是更多的一些东西，追求文化生活，追求精神生活，追求对未来幸福的向往。所以呢，人就不是本能的。人假如也发展了本能欲望，那人类一定要经历危机，把人类导致毁灭。好在人是有理性的。这样来说呢，所以我们要说历史呢是伦理学的一个组成部分。那么我们继续要来探讨人的位置了。人的位置，康德认为就在神和动物之间，神比人高，动物比人低，人处在神和动物之间，人有一种自由意志，往上走走就变成圣徒了，就变成天使了，往下走走就变成动物了。人的这样一种地位呢？从哲学上来说呢，就是人既具备理性，又具备动物性。但是人应该有一种想法，就是要对人的动物性进行批判，也应该对人的理性加以弘扬。人并不能像动物一样，把自己所有要的愿望都说出来，使人向动物靠拢，那是不对的。因此，人呢，这个位置呢，是很微妙的位置，既有理性，又有动物性，但是如何发扬理性，抑制人的动物性，这是康德所要说的第二点。康德历史哲学就是伦理学不可缺少的一个组成部分的另一个要点呢，就是说历史发展就是从动物性向理性的发展，这个概念非常明确。历史是怎么发展的呢？按照我们说法，历史是从奴隶制向封建制转化，封建制度向资本主义转化，或者我们说从古代向近代转化，从近代向现代转化。历史从一个不丰裕的社会向一个丰裕的社会转化，历史是从一个什么？是从一个不文明的社会、野蛮的社会、原始的社会向文明社会的转化。但是康德也提出了他自己的标准，就是历史发展就是从动物性向理性的发展。这种发展实际上是预示着道德的发展是有阶段的，可以分阶段来衡量的。原始社会、奴隶社会，那个时候人的道德比较低下，但是到了文明社会呢，人类社会是从低级向高级演进的，人的道德情操也是从低级阶段向高级阶段发展的，这就是他想说的话。康德还想说的一句话，就是历史进化就是人性的进化。历史无非是人性的不断变化而已，但这个变化不是没方向性的，而是进化。
历史怎么通过人性的进化来发展的呢？就是历史从一种个人的历史转变为集体的历史，那个只有在集体里面，在整体性里面，你才能找到规则性。一个人可以毫无规则的生活，两个人可以毫无规则生活，但是一个人群呢，一个文明呢，一个国家呢，一个制度呢，它就具有很严格的规定性，规则性，也就是人的理性。那么在这样一种情况呢，康德又认为那个理性也就是人的天性，也就是自然规则，也就是自然法。所以呢，历史就是人类完全按照自己的天赋目标发展，也就是说人有一种天赋的目标，就是人是朝着自己的天性所赋予你的天赋目标发展，而这种发展只能在总体里面，整体里面来实现，在历史过程里面来实现。这个一句话呢，说明了两层意思。一层意思呢，历史就是发展的，完全就是从个别到集体的发展，但这种发展又是符合人的天性的，这是一层意思。第二种意思呢，这种发展呢，不能从个别性里来考虑，只能在总体来考虑，只能在过程中来考虑。那么历史是伦理学不可缺少的一个部分呢，还意味着人类的发展目的和自然目的性的统一。既然已经谈到了自然有自然的目的，人有人的目的，但是人的目的朝理性的方式发展，就会和自然的目的相统一。自然的目的就是自然的规律性和历史的规律性。那么康德认为历史的规律性只是整个自然界规律性中的一个组成部分。那么人有人的目的，自然发展有自然发展的目的，人为了实现自己的目的来制定计划，来发扬自己的自由意志，来实现自己的个人目的，但是人最后只是不自觉地实现了大自然的目的。人的目的就是实现大自然那个天赋，自然的天赋，也就是自然假人之手而实现了自己的目的。这句话很奥妙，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人有一种自然天性，自然的天赋，就是要把自己的潜能发挥出来，以便实现自己的天赋能力，而这正是自然的狡猾的计策。这就是自然要假借人类之手来实现这些目的。假如人和其他动物一样，只是每天想着吃想着穿，追求的是一些本能的欲望，那样呢，人和动物就没什么差别。但是人有一种天生的天性，就是要把自己的天赋能力充分的发展出来，这是人有别于其他动物的地方，也是自然的。因为人有这样一个愿望呢，就使得自然呢借助人类而实现它的目的。所以这就是自然的一个看不见的手，被一个哲学家黑格就认为这就是理性的狡猾。所以在康德那里这叫做自然的狡猾，在黑格那里这叫做理性的狡猾。那么自然既然是狡猾的啊，它有阴谋的啊，有自己计划的，那么它的那个狡猾的计谋又是什么呢？就是迫使人类沿着自然的意图，就是天意所规定的方向发展。人看起来在实现自己的目的，但最后呢却被引向自然的目的那里去。人好像每个人都在发展自己的天赋，为自己的目的而服务，但是最后呢，由于自然是有一个计谋的计策的，在最后人类的这些运动呢都被人按照自然的意图被引向了自然的目的。因为自然造物啊，就是规律了各种物品的生存发展和实现它的本质。就自然界有各种各样的东西，我们自然界太远了，我们说人吧，人身上有各种各样的器官，人不会无缘无故生出一个肺来的，人也不会无缘无故生出一个心脏来的。既然有个肺，有个心脏，有个胃，就一定有它的职能，一定要把它的职能扮演好。那么自然界也是这样，它生出了人类，也生出了其他的动物，一定赋予了各种东西不同的使命，不同的能力。那么这样一来呢，实际上人也是自然界的一个组成部分。自然造物就是规定了各种物品生存发展，并且实现人的本质。
那人有什么本质呢？人就是一种天生的要实现自然赋予天赋的这样一种生物。那个事物在实现自己的本质的时候，也就实现了自然的目的的一个环节，这就是内目的论。内目的论就是说，每个就有一个内部的目的，这个内部的目的会推动你前进，你看上去在实现自己的内部的目的，最后你实现的却是自然的目的。那么我们从这些方面来看呢，我们就看到了呢，康德呢说，那个历史哲学是伦理学不可缺少的一个组成部分。当然他还有一个理由，他特别强调人的特殊位置，人在自然实现自己目的中的有一种特殊的位置。首先他也看到人的目的不是自然的目的，比如人是幸福的，人追求的是自己的幸福，那么在做自己的幸福这种追求的时候，这并不一定就是自然规定的目的。但是人同样，人又的位置又很奇特，表现在呢，表现在世界是通过人而连接起来的，没有人世界就是分裂的，有了人一切都会根据人而实现成一种团聚。为什么呢？因为人有一种自然的主人的位置，人不是万物之灵吗？人是自然的最终目的的重要实现，所以各种生物对最后的发展进化都没法到人这个程度，其他的动物其他的生物都不能用来实现自然的目的，但是人已经进化到如此高等之地步，人才是真正的实现自然的目的的一种特殊的这样一个群体。所以世界可以通过人而改变，人有改变世界的重大的力量，强大的力量，因此人是有资格来完成自然目的中的最后的目的的。那么什么是自然的最终的目的呢？自然的最终的目的就是至善。中国有句成语啊，叫做至善至美，这就是孔子那里把善等同于美了，美就是善，善就是美。那么在康德那里，至善的概念包括的发展，至善的意思就是从不完善走向完善，从不完美走向完美，所以它是个发展的概念。同时这个至善当然也包括道德的发展，从不道德走向道德，所以至善就意味着从不合理走向合理，因此也就是理性的发展。那么与自然的目的是追求完美的这个说法来说，那么历史又是什么呢？历史当然在历史的可以考察的范畴内，你可以看到那就是人类的道德，人类的理性的发展。那么同时你也可以看到，经过人类的作用或者经过自然的大化，世界万物也从不理性逐渐走向理性，这就是自然法。那么那样一种至善的性质呢，它有一种超验的性质，它要实现的是一个永恒的目标，但是给予人类的只是有限的一个任务。所以康德在这一部分呢，就有一个时间和空间如何转化的问题。他说至善来自彼岸，人类只为实现至善而工作，却无法实现真正的至善。这句话就有两层意思，一层意思说至善是彼岸的东西，天国的东西，而人类只能完成的是有限的至善，而不是完全的至善。这就把至善看成是发展的，等到人实现了自认为圆满的时候，至善也提高了标准，又向前发展了，所以人还得跟上下去。所以这个不断发展的过程是永远不会完结的，你一直可以追溯到无限的遥远，甚至追溯到彼岸去，彼岸就是天国去。但是呢，康德又认为彼岸也不是一个天国的概念，也不是一个那个宗教的概念，它甚至就是指现在不能做成的事，只有放到将来才能成为，才能完成。所以彼岸也是个时间概念，彼岸指的是将来的完善。因此呢，彼岸在这里就实现了时间和空间的转化。当我们听到哲学家说彼岸这个词的时候呢，我们一定要小心，它不一定就是指天堂，它也许是人类的将来的一种理想，
现在还没有能力来实现，但将来或许能够实现的这样一种伟大的理想。在康德谈至善的超念性质的时候呢，他还谈到至善的境界解决了所有矛盾和冲突。他说只有到那个时候，我们人的种种的矛盾都得以解决，自然界种种的对抗都得以解决。他说自然的目的是两元的，人类的生活的基本矛盾不一定只能放在现在来解决，放在此岸来解决，它只有在未来在彼岸才能够解决。这个话和我们刚才说的话一样，一层意思就是说，那个至善的境界到人走到最后才能完成伟大的使命，做到至善至美，但这是不是现在能做的。那么我们现在能做什么呢？现在我们的能够做的部分就是有限的，就是建立起自然的社会的道德和谐和理性，这样才能保证人向真正的至善方向发展。我们现在不能说已经解决了问题，但是这个事情我们要去做，就是如何从动物性转变为理性，如何从不文明转会为文明，如何从那个不完善走向完善，如何从不完美走向完美。这呢就是他的提出的一种历史的发展的目标。这里面给我们印象特别深刻的却是他的另一个想法，这就是人的位置。为什么只有人能够担任这一重任，才能实现这一伟大目标？康德的解释是很奇怪的。康德的解释第一点就是人的反本能性，因为人缺少本能的手段，因此人发展了，人就才具有了发展自己能力的能力。这什么意思啊？就是人已经依靠文化生活了，依照科学生活了，人的本能性已经很弱了。把一个人放到森林里面去，他不一定能存活下来，他没有很厚的皮毛。把一个人到海里去，他也不能像一条鱼那样游泳，他缺少本能的手段。但人却具有发展自己能力的能力。什么是人发展自己能力的能力呢？就是发展自己的文化，发展自己的文明，利用强大的思想力量，科学的力量，把自己无限的发展。因此人本质上就是反本能的，他和世界上其他的生物不同，他是反本能的。反本能的意思就是他既不是为本能的生存而活着的，而是他甚至可以说他是为反本能而活着的，他是为发展文明、光明、和谐而活着的。他活着的目的就是从没有至善走向至善，不完美走向完美，不理性走向理性。那么为什么人能够担任这个重任呢？还有一个说法也很奇怪，叫做自然不允许人懒惰。他说自然为了使人啊能够完成伟大的使命啊，他就希望人处在不和谐之中，增加他们的苦难，迫使他们发展，防止他们生命力的疲惫。生命力一疲惫了，当然就懒惰了，就没有激情了，就干什么事情就不好好干了。所以呢，就这个事情呢，就和孔子的儒家学说差不多了，就是天将降死，将人与那个将众人与斯人也，必先劳其筋骨，就是这个意思。但是康德用哲学家的语言说出了同样的思想，就是说自然为使人类完成伟大的目标，希望人处在不和谐之中，增加他们的苦难，迫使他们发展，防止生命力的疲惫。康德还有一个想法，就是对抗产生进步，要使人脱离野蛮的状况，就要使人进入社会状况，进入了社会状况里面处在一切矛盾之中，那个时候才能产生进步。这个思想啊，有点像以后的英国历史学家汤因比所说的挑战与应战。汤因比有个很奇怪的想法，说人类的一些进步都是在挑战和应战之间完成的。假如你给你的挑战的力量太大，也许你抵御不住，你就被消灭。如果那个挑战太小，它并不足以激起你的应战的那样一种能力，因此也没有意义。他认为世界上
延续下来的二十几种文明，或者在人类历史上出现过的二十几种文明，主要就是接受过合适的挑战和迎战。那么这个思想和汤因比的思想呢，和那个康德思想不谋而合。康德认为，对抗才能进步，这样才使人脱离了野蛮状况，进入到社会文明。所以康德啊，就认为人类发展呢，需要经过三个阶段。第一个阶段是社会的人，而第一个阶段是动物的人，像动物一样生活着，本能的生活着。第二个阶段是社会的人，就是在对抗之中发展自己，磨练自己。第三才是理性的人，或者叫做法则的人。这样呢，人通过这个三个阶段的进化呢，就从对抗走向了和谐，从战争走向了和平。当人是一个动物的人的时候呢，他处在分类对抗之中，也沉溺于个人的愿望之中。那个时候的人是自私自利的，不会和人家考虑集体利益的。为什么要联合呢？就是你活不下去了，因为人在抗争之中只能想到集体的力量，只能在联合之中才能得到整体的经验，才能得到别人的赞美，才能走向社会，才能产生出一种制度。这样的人变成了社会的人，但是社会的人，人变成社会的人的时候，人也不见得就完美无缺了。人的身上还带着动物性，因此就有各种战争。人的动物性就是通过战争来体现的。那么这样一种战争呢，也未必就是完全消极的，因为它呢体现了一种防止人民疲惫、促使民族完善、促使民族之间融合的功效。那么我们简单的介绍了一些康德的这些历史哲学，我们得出一些什么结论呢？我们得出一些什么结论呢？我们得出结论呢，还是觉得康德是要求的是个很强大的人，还是苏格拉底思想的一种延续，还是培养强者。但是与古代的哲人不同，康德认为人类是具有使命感的，而人类这个使命感也就是自然世界的使命感之一。人只是整个自然结构中的一个组成部分，但是人又是独特的。只有人类在完成使自己不断的文明化，最后才能实现人类大同，消灭一切对抗，让人类获得和平。那么这也就是一个现代的人啊，对他所出生出的这样一个社会所提出的建议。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他还是个强者，还是要求人变成强者，还是要求人通过苦难，接受各种挑战，接受各种挫折，最后使自己完善，也使社会完善。